好，这边把血回满。我看一下那个科学少女还多久哈？干！应该快跳了。一回合，好，我们这边把这个开起来。不，干，差点撞到。好，这边把那个科学少女开起来。应该是够吧？好，够够够。这边开八龙，小魔女可以啊，小魔女可以啊，只是你前面可能，你用小魔女的话有一个重点哦，小魔女只打15下，除非你用进化后的，啊你如果是用进化前的小魔女哦，你记得先不要开暗龙石，这边的话开水龙石，因为它的技能可以带到王二，然后这个魔母可以把暗珠转掉。然后记得王二是指定5 C 哦，所以这边我们先看好，好5 combo， 5 combo 哦，5 combo 哦，好，真的过了啦，刚刚好，他血量是多少？1426 1950。跟小魔女斗雷咪合作，那我就不是很想抽梭，这样子很快对不对？很快对不对？稳稳的，二三五没有，二没有的话放小魔女，三没有的话，三不是暗龙石吗？没有暗龙石的话，你不要玩八龙队啦。那第5张是啥？魔母嘛，没有魔母的话，就是避开暗珠自己转。